各位新北市的朋友，大家好，欢迎收看今天的新北市气象。我们新北市啊，在昨天的时候，这个午后的阵雨啊，蛮明显的，各地的雨势呢都蛮大，而且区域呢也蛮明显的。不过今天看起来的话，上半天呢，我们新北市各地来讲还是一个晴到多云、比较稳定的天气情形。但是在下半天的时候，在南侧山区还是要留意午后雷阵雨发展的状况的。不过由于这个太平洋高压的势力啊会逐渐的伸展过来，而且这个西南风呢会逐渐的减弱，所以呢未来来讲的话，这个天气呢是逐渐的好转的，这个午后雷阵雨的持续的时间呐、还有持续的范围，甚至是雨量都会逐渐的减少下来。看一下卫星图上面的说明，从卫星图上面可以看到哈，目前来讲的话，我们台湾上空是属于这个太平洋高压跟锋面的这个交界的这个边缘地带，所以呢整体来讲的话，还是吹一个比较偏南风的情形。所以偏南风吹起来呢，我们新北市来讲啊，就是下半天的时候，在这个南侧山区或者东侧山区这边比较容易有午后雷阵雨的发生。不过各位也可以看到，这个太平洋高压势力啊，逐渐要慢慢的在推过来了，所以在未来大概礼拜五之后啊，我们新北市的来讲的话，天气呢就会逐渐的稳定下来的。看一下未来几天的这个云林模拟图，也可以看到，整体来讲的话，台湾上空来讲啊，还是一个就是比较有偏南风，然后有水汽的情形，所以在未来2天的话，还是属于一个有午后雷阵雨发展的机会的。看一下这个各地的这个定量降水雨量，可以看到礼拜3的话，主要留意的就是在东侧啊，还有南侧山区，特别是新店这边的午后雷阵雨情形呢，可能会比较明显一点。礼拜4的时候啊，各地来讲还是会有午后雷阵雨的，也要留意就是这个南侧山区啊、东侧山区。那么其他各地来讲的话呢，就是一个晴午后多云的天气的。礼拜5呢，还是类似的情况，各地来讲啊，南侧山区还是有一点午后雷阵雨的机会。不过这个时候，由于这个太平洋高压已经要逐渐的过来了，所以说这个降雨的情形会比较缓和一些的。好了，那看一下未来1周的天气，也可以看到。这个在礼拜3啊、礼拜4的时候啊，由于还是主要受偏南风的影响，所以各地来讲啊，都还是一个晴午后多云的午后雷阵雨的天气情况。礼拜5、礼拜6，甚至到下礼拜2的时候啊，是受到这个太平洋高压的影响，所以各地来讲都是一个晴午后多云标准的夏季型的炎热天气的。高温呢，在礼拜3到礼拜4的时候，由于天空部分啊云量比较多一点，所以比较凉一点，大概是在34度左右。礼拜5、礼拜6的时候，由于这个太阳都出来了哈，这个天空云量都比较多。比较少，所以说整体来讲的话，大概在35度左右的这个高温，感觉起来会比较炎热一点的。好，那么看到未来周末来讲，天气应该算是不错。那今天的新北后收站呢，要带你去哪里呢？要带你去呢，就是所谓的拱北殿。拱北殿呢是在汐止的三秀山，那么也称为仙公庙。它主要呢供奉的呢就是这个福佑帝君，也就是吕洞宾先祖。那么它是建于清光绪的27年，那是一座100年的寺庙古迹。那么它在环境上来讲也蛮有特色的哦，因为啊山前山后种植枫树，吸引了不少摄影爱好者前来这边拍照。所以如果您对于这个摄影有些兴趣，也想拍枫叶的话，也不妨到这个拱北殿这边来走走的。好，那以上就是这一次的新北市天气，提供给您做参考。